你好，你这个火车的这个音效我已经做好了。那我之前就是有跟你讲说，大概就是100多分贝，就是100上下。那这个盒子就是之前有跟你讲过，电源12伏从这边接，就是像变压器这种的12伏接进去就可以了。12伏大概200 mA 以上都可以。这个我已经调到最大声了，你可以把它调小声，最大声就是100多分贝左右，那现在电插下去，就大概107左右，这样子就播一次，现在是要再播就一定要拔起来，再插一次，就大概就这样子，好。